嗨，大家好，我是坦平树，今天是2025年6月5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昨天咱们节目里面介绍了这个家装行业叫住房儿暴雷，当然了，它也受房地产低迷楼市下行这个影响。那么今天有更多的媒体在报道你比如说每日经济新闻报道什么呢？就是现在大家关心的是住房儿，你的钱花哪儿去了？因为他那个资金池，对吧？你把大家的钱收了一些什么钱？供应商的钱你没付，压了供应商的货款，那钱去哪儿了？这是大家比较关心的任何一个企业暴雷对吧？大家都在想，因为对这个消费者来说人家已经把钱付给这个住房儿，买冰箱、买家电，有的装修钱也付了，住房儿给这个供应商却没有付，那理论上这个钱去哪儿了呢？跟所有的暴雷一样大家都比较想探知的、想追问的就是钱都去哪儿了？业主们将矛头对准了住房儿创始人、法定代表人刘宪然。他们认为，当公司出现停摆危机，刘宪然理当出面解决问题。不过，说不少业主对刘宪然态度表示不满。北京的业主韩先生说住房儿出事后，刘宪然一直没有露面，直至不久前在警方的干预下才出来面对业主。还有一部分业主入到的情况更为复杂，他们通过住房儿选择了装修贷。你看有的业主不是说把自己钱拿去交给住房儿，而是通过住房儿办了装修贷。选择贷款的业主张女士表示所谓的装修贷本质上就是信用卡分期，但是住房儿工作人员没有向业主提及这一点，也没有强调该金融行为的风险。说张女士的贷款总额在20万元左右，是其实际使用资金的2倍。当时住房儿宣称可以再用这些资金采购他们的软装，不需要的话可以退款。据张女士介绍目前部分银行已通知部分业主可以暂停还款，等待相关正式政策。6月3日下午，住房儿也表示可以暂停还款6个月，但是6个月之后要一次性付清欠款，也就是你在银行办的装修贷最终还是要还的。现在暂停只是暂停6个月。我们希望监管部门能够对住房儿的订单结算进行审核，该业主付的钱我们1分都不会少，但是不该我们付的代价，我认为应该有个妥善的解决方案，不应该只有业主一方来承担。张女士说交的钱、贷的款都去哪儿了？这成为业主当下普遍的疑问。在住房儿社交媒体账号评论区，持续有业主喊话，要求住房儿公开与业主预存款、装修贷款相关的详细财务账目，包括但不限于预存款资金流向、装修贷款挪用情况、公司资产负债明细、高管薪酬发放记录等关键财务信息。同样对钱的去向有疑问的还有工长和工人。6月3日下午，几位工长聚集在北京的住房儿超级家居末，商量着如何维权。据其介绍，在北京受到住房儿停摆影响的工长有70多个，住房儿对他们的欠款大概在2000万元左右。不少工长不仅垫付着材料费，还要给工人开工资。这个工长就相当于这个施工单位就是相当于承建商带资进场。同一天，上海一位工人师傅也来到住房儿上海旗舰店，在现场停留良久。他穿着朴素，外套上还有石灰水泥的印记，提着一个无纺布袋子，但却没有任何讨薪的凭证。他透露2025年之后，住房儿直接喊了一批工人来干活，自己就是其中的一个。工人习惯了口头承诺干完活就结钱的方式，即使知道自己在为住房儿干活，也没想过签一份合同。已经干完一家交掉了，现在还有一家没完工，算下来大概8600块钱工钱，不但1分钱没拿到，干活的时候需要叫人打杂送货，我还垫出去2000块钱左右。这位师傅无奈地说钱去哪儿了？对此，在与每日经济新闻记者对话中，刘宪然直言，他说我本人并不是很愿意去把个人和公司做混同，可能会有一些不理性的债主方希望我本人去承担公司债务，或者限制我本人的人身自由，我对此是不接受的。我可能更多的只想告诉大家，我没有任何跑到国外的意愿。也有业主认为刘宪然进行了资产转移。在现场流出的视频中，刘宪然表示，住房儿的经营全部合规，已向政府部门申请介入审计，我们没有挪用公款，我本人完全没有挪用过资产，而钱究竟去
去了哪儿？刘先然说啊，装修业务和团购业务是非常低利润的商业模式。以装修业务为例，北京这个店盈亏平衡点，也北京一个店啊，盈亏的平衡点一个月要做到2400万元。他说我们有30%多的毛利，就是2400万元的营业额，30%的毛利，那也就是说他一个月啊能赚800万。这800万要花到哪儿去呢？我们要支付100多万的租金和物业费，一个月租金和物业费100万，那你租的是多么豪华的地方！300-400万的员工工资，还有200-300万的投放费，所以我们要做到2400万以上才能盈利。我们一直是在牙缝里挤着去挣钱，那只能说明他这个固定开支太高啊，就是员工的工资也高，这个房租也贵，物业费也贵。你本来赚的是个苦哈哈的这种体力活的这个钱，你也不是什么高科技，对吧？你也不是有什么专利，你赚的是人力的钱，你居然租个这么好的办公楼，就是你每个月租金要付100万，物业费加到一起啊，然后员工工资300-400万，就是你这么大的花费，你才能做2400万的业绩，就是营业额，你这不是扯吗？你这就是庞氏骗局啊！据刘欣然自叙，在公司资金链出现问题后，他曾尝试多种融资途径。清明节之前，我们就开始大量的和股东沟通，希望股东可以提供借款或者继续投资。你说这样的数据谁敢给你投资啊？你这不就是拿着别人的钱烧吗？铺张浪费吗？虚假的繁荣啊！遗憾的是没有成功。那这成功了就怪事了。刘显然说啊，4月份他本人就见了30-40家投资伙伴，包括互联网平台、家居品牌、地产中介、投资基金，但均未融资成功。他说，包括我本人也从银行、家里和朋友公司借钱。其实我现在是公司最大的债权人，我自己投入了1000多万元，但是确实没办法解决这些问题。6月4日，祝范儿家居生活馆小红书账号披露，关于财务信息公开，祝范儿已将相关材料分批提交给工商局、公安局等进行调查。报告出来后，将第一时间进行公示，大家可以咨询相关部门了解进度，对祝范儿进行监督。总之啊，钱被他烧掉了。如果钱真的是烧掉了啊，而不是他本人转移了，那这些业主、这些工人、这些供应商，那就只能哭吧。那他到时候破产清算呢，啥也没有。我们再看看这个楼市啊，这个最近这2年啊，这个上海的楼市那是非常的疯狂啊，映入眼帘的都是日光盘，对吧？都是5000万一套的房子，一开盘几个小时就抢光了，而且还引起了这个上海的新房价格上涨，甚至影响了全国的啊这新房价格。这个东方卫视报道啊，他说记者观察端午假期下的深成楼市，最新发布的数据显示，上海二手住宅5月共交易1.9万套，同比上涨14%，创下2022年以来同期最高值，已连续8个月超过1.5万套的荣枯线。一手住房市场5月成交62万平方米，同比增加24%，新开盘项目认购表现稳健。5月共有37个项目入市，其中外环内的18个项目当中，有12个认购比超过1，也就是说上海是无论是新房还是二手房，那都是非常火热。大家看视频啊。最新发布的数据显示，上海二手住宅5月共交易1.9万套，同比上涨14%，创下2022年以来的同期最高值，已经连续8个月超过1.5万套的荣枯线。那么一手住房市场啊，5月成交是62万平方米，同比增加24%。经开盘项目认购啊表现稳健，5月共有37个项目入市，其中外环内的18个项目当中，有12个的认购比超过了1。每天来访量都超100组，是古北这个楼盘的端午战果。假期第一天，售楼处理人来人往，楼盘小目标全部认购掉。在客户中，记者发现了一个陌生面孔。We have 3 different types of the layout. You can see layout. You can see the first one is area of 152. 在附近上班的巴西人马克思和太太已经是第2次来到这里看房。确认自己符合外籍人士在沪买房的条件后，他们又跟随销售去看了即将交付的现房。Our company has suppliers from the north, like Hebei area, and from the south, Guangzhou area. Yeah? And then Shanghai is very well located because you can go from both places. Speed train is very quick, so in 2 to 3 hours. So it's a very big decision. I also considering what I'm going to do when I retire. So maybe it's an option to retire in Asia. 楼盘负责人告诉记者，由于古北的特点，前2批次的销售中都有外籍人士选择安家落户，
在外国人锦上添花的同时，这个楼盘的目标客群和主力客户还是生活或者工作在附近的地缘客。采访中，政策是被提及最多的一个词儿。房子也要有从旧的变新的嘛，衣服也是要从旧的变新的，都要置换掉的呀。思想也要接轨嘛，不接轨一直就是老公房了呀。现在政策是支持的，从首付、从利率，对吧？各种税费、契税的标准，都全力的支持。认购了，银行给的政策也很好，国家给的政策也很好，贷款的利率也调下来了，还好是今年买的是时候。这一批次开发商一共上架99套房源，认购正式结束，目标超额完成。我们的认筹率是超过100%，所以我们是非常有信心的。那么基本上我们的开盘时间呢是在6月中旬，那我预计开盘一定是能够清盘的。这个假期当然少不了网红盘的身影。这个藏在写字楼里的售楼处刚刚结束认筹，105套房子吸引了200多人认购，认筹率高达220%。一个多月前的第一批次180多套房源，认筹率也处在200%以上的高位。从购房的群体来看，其实突破了开发商的预期。此前的客户画像预计70%以上的客户会是杨浦本地的改善群体。然而从实际认购结果来看，这个项目吸引了全市的目光。说实话，杨浦滨江的发展和在客户当中的影响力有一点点超出我们预期了。直接过来认购的客户的比例是有明显的增加的，它是整体上来说是处于一个供不应求的这种状态，所以它的供应量主要取决于工程的进度。我们所有的工地都在加班加点的在这个建设当中。为了及时承接客户的热度，开发商将在6月底前进行加推。应该说4月份、5月份以来都是保持了一个良好的节奏，那供需都是保持了一个平衡。那么4月份的这个供需啊，差不多也就是在1比1左右，也就是说这2个月没有给市场带来太多的这个库存。我们经常能够看到不少的产品，它的这个都是能够当天去化，甚至是触发了积分制。我们看新闻要对比着看啊，叫一边是海水，一边是火焰，一边是火焰，一边是海水。朱门酒肉臭，路有冻死骨啊。同样是上海啊，今天有很多媒体报道啊，这个比如《时代周报》，他今天发表一篇报道，叫为了把房子租出去，上海房东开始妥协，把租客当甲方，有上海房东降价1000元求租客。这个是今天上了热搜啊。昨天咱们节目也介绍了吧，深圳也是一边二手房交易非常火爆，新房也是这个非常旺盛，但是有业主的吧，去年买的房今年就跌了300万，闹着要退房。同样广州也一样啊，对吧？广州也是新房二手房小阳春，但是广州的这个房东也是叫跪求租客房租下降1/3，对吧？咱们昨天节目你看今天又一样，一边是上海的一手房、新房、二手房，那交易是非常火爆，一边是房东降价求租客。我们看看这个时代周报的怎么说的啊，说溥仪设想的生活挺美好，把老破小租出去，每个月收点租金，把日子过得更滋润。上海的房子不愁租，这样的想象是有底气的。他的房子约60平米，2室1厅，在上海市区，是典型的老破小，边上就是外国语学校，毗邻地铁，区位优势明显。按照去年末的行情，租金不低于5200元一个月。当然中介说遇到有孩子的客户，租金谈到5500都不成问题，有孩子你还租得贵一点。没想到这一等就是7个月，房子租不出去，租金没到手，反倒是不断把钱花出去，说墙面重刷，家电换新，还时不时给中介发个红包，帮忙多推销自己的房子。整整忙活7个月，他猛然发现把老破小租出去这件事并不容易，即便把租金降至4800元一个月，看房的人寥寥无几。关键这不是个例说中指研究院发布的2025年1季度全国住房租赁市场报告显示，1季度50城住宅平均租金累计下跌0.44%。另据观点指数日前披露2025年住房租赁卓越表现报告，今年4月重点50城，包括北京、上海、广州、深圳、杭州、成都、武汉等城市，住宅平均租金单价同比下跌4.2%。同时今年连续4个月50城单月平均住宅挂牌租金表现不及去年同期，租金增长动力不足。
足。溥仪不了解这些宏观数据，但要尽快把房子租出去，他准备拼一把，花钱把房子租出去。事实上，溥仪的房子曾经等到了租户，那是今年3月，一对年轻的小情侣，两人大部分的行李在主卧都归置妥当，不过他们很快挑出毛病，主次卧只用木板做隔断，隔音效果不好，洗手台有裂纹，马桶下水过缓，房屋电器老旧，那这个是老破小的一个特征啊！你租老破小那就是这样的。作为房东，他觉得这些并不影响使用，但对租客来说，这似乎无法接受。摆在溥仪面前的2个解决方案是重新隔断、恢复修复、更新屋内设备，或是双方解约，退回定金和中介费。溥仪选择了后者，但他觉得自己有苦难言，毕竟月租金已经降到了5000元，比同片区的低至少200元。让他介意的是，中介居然站在了租客那边，当场同意退还费用。不过溥仪还是选择乐观面对。3、4月份，中介说是租房旺季，他按照中介的建议，趁着空档，不情不愿的把家里部分家电换新，毕竟还没看到租客的影子。这个我也有发言权啊！去年我那北京的房子到期，我本来是租给那个建行下面叫建信租赁建行不是搞那个长租房吗？也很多人不知道啊。我跟建行签的是5年的合同，建行是1年付1次租金，然后他拿去这个再一改装，完了就往外租。结果我据那个建行的这个工作人员说他们租的不太好，赔钱，然后合同到期他们就不续租了，那我没办法，就把它再往出租结果我还没去找人呢，我还没有联系中介呢，结果中介联系我了，也是做长租公寓的，然后他就去看房，他们看完房之后条件首先就跟这个租客要租这个溥仪的房子一样，他要求那个要按照他们公司的风格重新装修，然后他们要先做个方案，做完方案之后给我报价，把那房子重新装修一遍要花8万块，8万呢，完了这个8万他不需要我掏钱，他从每个月的租金里面扣，他也是签5年的合同。我说那你租金是多少呢？他租金比那个建行给的差不多低了20%，低了20%，完了我还花8万去装修那个房子，虽然从那租金里扣那你想那个价格掉了多少了？我说你们这个长租公寓不是靠租房赚钱吧，是靠装修赚钱吧？你凭啥装修一下就要8万块非得跟你们公司的风格一样？他说他们收房子就是这标准。我说那你们这个长租公寓找到了新的盈利点，你不靠房子赚钱，你是靠装修赚钱的。后来我那房子给了另外一个中介，跟我租给建行那价格反正差了将近1/3，你就知道这是北京这房租掉的这么厉害，没人租所以你看广州的房子难租，现在上海的房子难租，我觉得这完全符合大家的这个就是我的这个体感。这个《时代周刊》报道不光是这个叫溥仪的遇到这个问题，在浦东的房东高芒也在等租客。这个高芒今年50岁，3室1厅的房子在老式小区，不梯，但胜在安静，附近生活配套齐整，最重要的是区位，离陆家嘴站只有6站地铁的距离，最快15分钟就能到达。他说2022年周边同等房子租金超过8500元一个月。说去年末房子租约到期后，他的房子没再等来新租客。高芒本想着把房租降到8000元左右就差不多了，后来跟中介和小区邻居打听，现在租金水平在7200元左右。更关键的是，他明显感觉到周边出租的房子供给大于需求，房东们开始悄悄打起价格战，今天你降100，明天我降200。在小区门口租房展板上，同一套房源租金1周内下调了300元。为了让自己的房子更有竞争力，高芒换了全套智能家电，还把塑料桌椅换成了实木，这一下投入就接近2万元。另一位房东徐思路则是把钱花在推广上，他的房子在松江，在周边5、6家大小中介的那里挂牌，还在各种社交媒体和微信群里贴出招租信息，诚恳的文案，主动下降的价格，这些换来寥寥数条的私信，但都没有一个人来看房，可能是没有流量，因此徐思路花了钱在社交媒体上做推广，结果是无功而返，这房子没租出去钱还没少花。后来他发现不止一个房东像他这么努力，在涉及租房的电影影评的页面里还有房东直租的帖子，可想而知这是有多难。为什么这么难呢？从业10数年的上海房产中介张建刚直言，租客变少了，他主要负责上海南站，也就是徐汇周边的老城区房屋租赁买卖。他说这个区域的房子大多建于上世纪90年代至千禧年前后，以1室、2室的老破小居多，离地铁站距离较近，到静安寺、陆家嘴金融区通勤时长都不超过1小时，周围环
环境安静，租金价格相比市中心便宜。最近1年以来，接二连三的有租客和他说因为工作的不稳定因素选择退租，决意离开上海，或是换一个生活压力相对小的城市工作生活。就是很多人离开上海沪漂，他不漂了。还有部分刚需选择去买房了，他们趁着上海楼市优化政策叠加房贷利率降低的政策，考虑到租金和房贷相差无几，攒够首付去买新城区的房子。说还有一部分影响因素是长租公寓以及政府推出的保租房，就是保障性租赁住房陆续进入市场。作为中介，张建刚的直观感受是老城区租房的生意变难了。他说保租房对租客来说当然是个好事，能够在大致等同价格上得到更好的租房体验，但也让老城区的租客流失。系统里的成交数量佐证他的感受，往年每个月都得有7、8单的成交，今年每1个月2、3单的成交，租客减少，房东变得着急。张建刚记得今年以来，房东时不时给他发消息，有时是抱怨房子挂牌这么久迟迟没有租客，有时是来打听同一区位其他房东挂牌价。有些房东熬不住，开始主动降价，争取早日租掉房子，有的甚至放弃找中介，自己在各种社交媒体上发布求租帖。不过张建刚说，这类情况多集中在老城区，不断妥协的房东为了把房子租出去，溥仪跟那个退租的年轻租客聊了很多。对方今年26岁，在互联网企业工作。他坦言，现在租房考虑最多的是房子要地段好，还要质量好。简单而言，就是希望有全屋智能家居、密码锁、自动窗帘、声控灯光等等，同时还要价格实惠。退租溥仪的房子之前，他已经退租了5300元每月的房子。他相信要找到更便宜、环境质量更好的房子并不难。他毕竟我们是持币上场，不愁找不到房子。也就是现在租客是变成甲方了，有钱的是大爷。溥仪想咬咬牙把房子租金降到4500元，那是8年前的价格了。2017年，他在同一个小区有一套1室1厅，那会儿租金就是4500元，行情很好。中介说5月中旬开始看房的人明显变多了，正常的话端午前肯定能租掉。房子空等好几个月，溥仪有些焦虑，他已经把租金预期从5500元降到4500元，一年下来少了1万多块。但他说不敢再想怎么靠租金把日子过得滋润，而是要尽快把房子租出去，以租金抵房贷，以减轻身上的房贷压力。你看看买房用于出租，用租金养贷，这个模式不靠谱4500就4500吧，能租掉就行。只是端午假期结束了，他还在等租客上门。同样期待以租养贷的徐思路依然在等待租客，抱着上海的房子怎么都不会掉价，买到就是赚到的想法。他在2022年摇号买下这套房子，但因为离上班地点远，卖了也觉得可惜，他选择出租。他自觉这房子性价比很高，6000元的月租，全新的房子，客厅有一扇大落地窗，精装修，租客能布置的空间很大，租客依然轻易能挑到次，周边没有商业中心，离地铁不算近，要地铁通勤的话还得先骑一段路才能到地铁。我还想再等等，他不想轻易妥协。高莽终于找到租客，以7150元的租金租给了3个在张江互联网上班的应届生。他这个降的还不算多从8500降到7150。说这几个小朋友讨价还价的本事真厉害，要求还挺高。他说哪怕一盏灯太暗了，都要求在搬进去之前换好，还要求说如果日后房子有什么问题，房东要及时响应。他说如今的租房江湖生存法则很简单，把租客当甲方，用性价比来获客，能收到钱的才算是房东。这个时代周报这个报道你看看，无论是北京是吧，广州还是上海，租金都是直线下降，而且租客还难找，房子很难租出去，这是1线城市那在这种情况下，租金下降，你楼市怎么稳住呢？至少那些想买房出租让以租养贷的这些人就得掂量掂量，不是说你租金下降的问题，是你房子租不出去的问题，对吧？如果你买了个房子你租不出去，完了你还指着租金去养那个贷款，你不是买了个累赘吗？租金下降反映出来是就业难，因为大家收入在下降，你那个房价怎么稳得住？房地产怎么稳得住？所以可以说在这个租金不断下降，房子越来越难租出去的情况下，什么一手房、二手房火爆这个难以持久难以持续下去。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